大家好，我们在炒制牛肉片的时候到底要不要上姜？今天我们就为大家分享一款正确的做法。按照这种方法做出来的牛肉片软嫩滑爽，鲜嫩 Q 弹，而且一点都不碎哦，操作起来也特别的简单。喜欢的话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，一圈三连求个关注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块从路边捡回来不要钱的牛肉，然后我们给它改一下刀，从中间一刨为二，接下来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。牛肉切的时候啊，一定要给它顶刀切，顶刀啊就是顶四切，切的薄一点。牛肉切好之后，我们把它放入一个干净的祖传的青花大碗中，再加入适量的长江水，我们给它浸泡2到3分钟。泡好之后，我们把牛肉捞出来，给它挪干水分。把挪干水分的牛肉放入一个干净的大碗中，加入少许的蚝油，10克左右，2克的鸡精，少许的胡椒粉，1克的白糖，2克的一品鲜酱油，再把我们提前准备好的葱姜水给它加进来，加入1到2克的食用盐，然后我们给它抓拌上劲儿。如果颜色不够的话，我们可以再加一点酱油，如果有啤酒的话再加入少许的啤酒，再次给它抓拌上劲儿。好，抓拌至上劲，微微有点发黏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再给它打入1个蛋清，再次给它抓拌均匀。抓匀之后，我们再给它加入少许的湿淀粉，再次给它抓拌均匀。这样煎出的牛肉片非常的滑嫩 Q 弹，一点都不碎哦。拌匀之后，我们给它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然后炒拌均匀，把它放入蒸箱给它冷藏10分钟到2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我们再切点配料，蒜苔切段，切好之后装盘备用。白玉菇适量，我们给它切成段，切好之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适量的葱姜蒜，接下来我们上锅进行操作。首先锅中加入少许的清水，然后点入少许的食用油，再把白玉菇给它倒进来焯一下水，简单的烫一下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捞出控水备用。再次进锅上火，锅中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在油温升至3成热，我们下入煎好的牛肉片，然后轻轻的给它飞散，滑散之后我们倒出控油，牛肉滑好之后再次进锅上火，锅中加入少许的菜籽油，下入准备好的葱姜蒜，我们把葱姜蒜给它煸炒一下，煸出香味儿。煸香之后，下入我们滑好的牛肉片、白玉菇、蒜苔，快速给它翻炒一下。接下来我们给它调味儿，10克的蚝油，5克的一品鲜酱油，3克的生抽，3克的味精，不喜欢的话可以不放，5克的鸡精。2克的白糖，少许的胡椒粉，然后给它翻炒均匀。翻炒均匀之后，淋入少许的啤酒，多入少许的湿淀粉，再次给它翻炒均匀。淋入适量的小磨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出锅装盘。好，美味继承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样煎出来的牛肉片啊，鲜香嫩滑，不腥不柴。咬一口，满口流汁儿，真是太好吃了。牛肉片学着这样做，上桌人人夸你是大厨。关键这种煎牛肉片的方法也特别的简单，如果你感觉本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帮我们点赞、转发、收藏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